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3年6月7日，星期三。这个视频呢，又是一个新闻联播，有这么六七条新闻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条新闻呢，是来自于中国外交部的记者会啊，有这个美国记者问说呀，据多家媒体报道啊，多家媒体确实是啊，有多家媒体都在报道这件事。美国呢，就是在炒作这件事儿，说这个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呀，将在几周内访华，并且会会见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方能否证实上述消息，并进一步介绍有关情况？那么汪文斌就说了，关于你提到的问题，我没有可以提供的信息，就是这条消息哈，大家觉得熟悉不？就在这个气球事件之前呀，可能也得有那么两三天、三四天的时候呢，美国的记者每天都来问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这个问题。那么，中国外交部发言人他们所回答的内容呢，也和这个是一样的，就是我没有你提到的这个问题的信息。那么那个时候呢，我就是说啊。如果说中国说没有关于你的这个问题的话呢，就是这件事呀悬得乎。那么后来的时候呢，就出现了气球的那个事情。那么布林肯呢就说了啊，现在呢因为这个气球这个事情呢，我取消对中国的访问。那个时候呢，中国好多的网友就说：“谁让你来了呀？你就自己就取消，对不对？压根儿就没有让你来，何来的取消呢？”现在呢，这一幕又重演了。但是呢，鉴于这两天美国国务院的官员呢，还有白宫的官员确实是到中国来访问过了，所以呢，布林肯呀，这次。到中国来访问呢，可能会如愿以偿，但是能不能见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这个就不好说了。能不能到北京来，这还是一个事儿呢，对不对？好，这是一件事儿啊。另外呢，就是美国的军方人员说呀，说我们在香格里拉。没有见到中国的国防部的官员，没有跟他们说上话。他们现在呢，也在争取到中国来访问。那么关于这件事情啊，今天呢，外交部的记者会上呢，这个问题也讨论了，还是同样的这个记者呢，又问到说呀，最近外界看到中美关系有一点改善的动向。但是呢，同时中美军事部门间的对话暂时还没有回复，美方不断的呼吁对话沟通很重要，中方对此有何评论？那么汪文斌就说了，中美之间保持着必要的沟通，当前中美关系面临挑战，责任不在中方，美方应该切实的尊重中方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停止干涉中国内政。停止损害中国利益，停止一边呼吁要沟通交流，一边又肆意的挑衅，停止说一套做一套，同中方相向而行，推动中美关系重回健康稳定的发展正轨。那么最后这句话呀，推动中美关系重回健康稳定的发展正轨，我认为这个是实现不了，永远都实现不了了。啊，说永远呀，也太绝对了啊！过上个50年到100年也没准儿，但是呢，50年之内啊，我看够呛，因为美国呢是铁了心了，不容中国的发展，但是中国的发展呢又挡不住。那么只要是中国是发展的，美国就会继续的打压中国。为什么说它也不会是永远？50年之后它有可能改变呢？因为将来中国发展。超过了他，超过他10年长了，和他之间的距离拉开了，拉大了。那么他慢慢的他会面对现实，但是呢，这个时间啊会很长。你看西方啊，欧洲那国家，英国呀什么的，西班牙呀，所有的那些国家啊，他们现在呢已经没落了，但是他们认账吗？不认账，不认账。
他们骨子里的那个傲慢哈，一时半会儿是放不下的，那个架子就是放不下。这种跟别人捣乱、跟别人较劲的这种心理啊，就是改变不了，刻在他们的骨子里。所以说呢，50年之内估计够呛，50年之后再说吧。那么，为什么说外交部门已经恢复了，而军事部门不恢复呢？汪文斌已经说了，这个责任啊，在你们美国一方。那么，美国的军方最近都干了什么？我们是有目共睹的，也讨论的够不够了，对不对？就是美国呢，老是管不住自己的鸡鸡，一个是军机，一个是军舰啊，老是管不住。那么这两天呢，我还看到啊，他们美国的印太司令呢，他说了，他说美国政府啊，给了他两项任务。第一项任务呢，就让他看住中国，让中国不能对台湾动武，这是第一项任务。第二项任务呢，就是如果第一项任务失败的话啊，他说呢，他得到的任务就是对中国的财产和平民百姓实施毁灭性的打击。这叫什么话呀？这叫赤裸裸的战争贩子的威胁呀！这叫威胁犯罪呀！我就不知道中国的那些崇美派、那些汉奸们啊，看没看到他说的这一句话呀？那么你们听到这样的言论，作何感想啊？还舔美吗？还抱着美国的大腿吗？如果说布林肯啊，几周之内呢到北京来访问，见到习近平主席，我想呢这也是应该的。为什么呢？也应该让习近平主席好好的给他上一课了。那么第二个新闻呢，是来自于这个自由亚洲电台的啊。自由亚洲电台是不是就是法轮功的媒体，对吧？那法轮功的媒体呢，一贯的特别爱造谣啊，就爱说什么中共内斗啊、江派呀、习派呀、这一派呀、那一派呀，你的人、我的人呢，就爱说这些啊。那么今天呢，我就看到他们呢有一个报道啊，说秦刚内部讲话流出，称中美战争不可避免。它的内容呢，我就不去看了啊。就它的这个题目来说啊，说秦刚内部讲话流出啊。那么这个内部讲话是什么呢？就是中美战争不可避免。我认为这个可以有。如果中国政府、中国的官员有这样的认识的话，就对了呀。你看，我刚才已经说了，美国的印太司令说他从美国政府接到了那两项任务，那两项任务和法轮功所说的秦刚内部讲话的内容不是一致的吗？不过呢，话又说回来了啊，我是认为美国就是个纸老虎，他们就是瞎咋呼，其实动了真格的他们不敢。第三个内容呢，就是这几天呀，一直在网上这个不断的被转载、被热议的一件事情。这件事情呢是非常诡异的啊！我一开始看的时候呢，我觉得它可能是个谣言。那么过几天呢，这事儿可能就过去了，可能没有人关注这。哎，但是我今天看到啊，这个《星岛日报》也报了这件事情。那么《星岛日报》呢，就是大陆的网友朋友可能不太了解。我到了加拿大以后呢，接触的第一份中文报纸就是《星岛日报》。它是一个中文报纸，是一个大报来着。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它报道这件事儿是怎么说的？这件事儿呢是这样的啊，那么它的题目呢就已经是说出来了它的玄机。它就说呢，意大利游艇翻覆，21乘客全是情报员，疑点满天飞，就是在意大利呢有一个游艇它翻了。那么上面呢有23个人，除了船长和他老婆以外呢，还有另外的21个乘客，全都是情报人员。那么这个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来看一下啊，说意大利北部啊一处湖泊，日前发生了一起游艇遭强风吹翻沉没的事件。那么全船呢一共23个人，有4个人死了。除了船主夫妇以外，所有的
所有的乘客均具情资背景，死者呢没有验尸，生还者火速离境，就医者没有治疗记录。事发6天之后呢，沉船仍然没被拉上岸，检方无法执行调查程序，整起事件多处带有悬疑色彩，很难不令人联想到间谍小说情节啊，就好像是那007再现呢。这篇报道说呢，是英国广播公司报道说，5月28日。意大利北部与瑞士交界的风景如画的旅游胜地马焦雷湖，有一艘游湖船强风吹翻沉没，全船包含了船主夫妇呢，一共是23人，大多数人自行游上岸，或者有其他的船只搭救，4人不幸身亡。死者有2人服务于意大利特务机关，一人曾经任职以色列情报单位，船主俄罗斯籍的妻子也不幸身亡。那马焦雷湖南端分属意大利的伦巴底、比蒂蒙2个大区，北端呢属于瑞士的迪西诺邦。意大利伦巴底大区有好几家军民两用的技术业者，瑞士呢则被视为诸多的特务间谍的过境国家。这起船难引发了大众高度的关注。当地媒体最初报道说呢，这艘船此行是以庆生会名义游湖的，但是呢，多家的意大利主要媒体指，事发当天，意大利、以色列两国情报员在船上举行秘密的工作会议，一部分乘客在马焦雷湖当地曾经拥有公寓与房舍。承办此案的检察官诺切里诺说，全船乘客除了船长卡米蒂提与他的俄罗斯籍的妻子以外，其余21人均有情治工作背景，其中呢13人是意大利的情报人员，有8个人是以色列的情报人员。这艘船的名称呢是"欢愉号"，它出航的名义呢是船上的某一个人庆生。然而，船只在湖面突遇一场风速每小时超过70公里的剧烈风暴的袭击。船长卡米纳提描述说：“短短的30秒之间，世界末日降临在我们身上，船只即刻翻覆，我们全都落水。”他向调查人员表示说呢，行前未获任何恶劣天气的预报，游船至今还在湖里。目前呢，这个船长正在接受刑事调查，以确认有无导致船难发生、过失杀人的责任。他的50岁的俄罗斯籍的妻子波斯科瓦是死者之一，拥有意大利的居留权。其他的3名罹难者呢，就包括62岁的阿隆奇与53岁的巴诺比。两人均是意大利的情治单位成员。50岁的艾列兹呢，是以色列情报机构摩萨德的特务工作人员，但是现在已经退休了。意大利的媒体明白地写出艾列兹的大名儿，以色列媒体呢却一直回避此事。意大利的媒体还说呢，4个人的死因均为溺毙，却未经法医验尸。幸存者举动也耐人寻味。意大利的媒体报道说呢，生还乘客上岸以后呢，积极的返回旅馆收拾行李走人，住院者呢也火速出院，甚至呢查无就医文件。以色列籍的这个乘客呢，就连租赁的汽车呢都没有归还，就跳上了自己母国专程来接的这个飞机离境。身份呢都没有公布。检察官诺切里诺向英国广播公司说，
这类事件仅公布死难者的姓名是正常的做法。以色列的总理内塔尼亚胡办公室日前没有证实，传难以色列籍的死者呢是摩萨德的退休人员。内塔尼亚胡盛赞此人在职数十年为国尽忠职守，但是呢，考量其工作性质，爱难续明其身份。其遗体已经送回以色列。事发到6月3日呢，进入到了第七天，欢愉号还没有拖上岸。诺切里诺说呢，船只仍然沉在湖中，调查程序难以展开。他直言说呢，这艘船乘客上限是15人，事发的时候呢，全船人数超出了8人。人员超载让船长在恶劣天候中操控船只更加的困难。地方法院正在调查搭载人数为何超限，到底有没有在不该出航的恶劣天气来游湖。诺切里诺表示说呢，船只是否遵守了安全规范、维修情况、认证与保险也是调查的焦点。此案呢，仍然有诸多的环节未能解释，各种的揣测很可能继续延烧。意大利的特警宪兵队也协助调查此案，但是调查范围仅限于船只与天候，不会调查船上的人员活动。你说诡异不诡异吧？好，这是这件事情啊。另外呢，这两天啊，有一位大陆湖南籍的大学毕业生在网上哭诉的视频呢，也引起来了广泛的热议。那么我今天看到台湾的媒体呢，也在讨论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呢，是这位大学生哈，他说呢，他毕业以后啊，面试了有50家公司都没有得到一个工作。然后呢，他就哭诉说啊，上大学没用，都是家长逼着他读大学害的。这个女大学生呢，在视频里面哭着说啊，她认为在大学里面学的东西呢很杂，但是呢，说穿了就是什么都会一点儿，但什么都不精通，只会一点皮毛。相比其他的早出社会工作的人，有实际工作经验，相比非常没有优势。他说呢，他发现社会上有很多没有上过大学的人，早早的就混社会，就已经拥有了很多人脉，也很懂得人情世故，自己根本就追不上别人的水准。他说呢，他也有一个闺蜜，已经找到了在北京一间影视公司的工作，月薪呢是7500元。表面上来看呢，新毕业的人啊，领这样的薪水呢也算合理。但是实际上呢，他的同学光租一个很小的房子啊，就用了2000元人民币。而且呢，他曾经去拜访过对方，完全被对方工作的操劳给吓坏了。因为闺蜜呢，每天都是凌晨1、2点才下班回家，甚至呢，经常性的凌晨3、4点才回家。凌晨6、7点又被老板喊起来干活，休息日呢也经常加班，随叫随到。他说呢，他认为自己从小受父母和长辈的教育影响，认为就是一定要上大学才会有一份体面的收入又高的工作。但是等到真的大学毕业了，却发现社会上好像根本没有自己的立足之地。他说呢，都是老一辈从小到大给我灌输的思想，让我产生了盲目的自信，认为上过大学就要找体面的工作。但现在落差大到我自己要忧虑，家里人不停的又催，过年都不敢回家。你去考教师吧，你去考公务员吧，你入党了没有啊？各种的催。那么就是这个女孩啊，这个哭诉啊，现在呢引起来了一些的共鸣，也引起来了一些人的挞伐。那么我所看到的，在微博里面看到啊，就这女孩哭诉的这个视频的下面，我看到很多人留言。一般的来说呢，都是挞伐这个女孩的，觉得这个女孩呢不能够认清社会，不能够接受现实，不能够适应现实。
也不够努力，还在这抱怨。像这样的人啊，你在社会当中你不失败你都难，因为人家其他的人呢，人家都能够根据现实来调整自己。你需要什么知识你就补什么知识啊，需要什么技能就补什么样的技能啊，哪有像你这样的你只会抱怨呢。那我就是想到了，我们有很多的这个技术移民，本来在国内呢都是成功人士，到了这个西方国家以后呢，你也得适应这个环境啊。你还说你面试了50家企业没有得到这个工作，有的时候你发好几百份的简历你都得不到一个面试啊，明白吗？这还都是在国内的时候的成功人士啊。有很多的人出来以后呢，这个心理落差适应不了，但是也必须得适应啊，否则的话你在这种环境当中谁管你啊。那么有很多人到最后呢就不得不去干一些体力活啊。我在中国，我曾经我还是法官，那么我刚出国的时候我干了多少那些在国内压根儿就是想都不敢想的工作呀。我也洗过盘子呀，我也到医厂里面去应聘过呀，你知道吗？我到医厂里面去应聘的时候，人家都不要我，人家都要这个工作经验。这女孩呢在这里面说了，哎呦，我比不过那些老早就踏上社会了，他们有工作经验，我没有工作经验。这个社会啊它就是这样的。那假如你是老板呢，那么你在招人的时候你招什么样的人？而且呢关键是什么你知道吗？他并不是说就你一个人去应聘这个工作呀，你但凡有其他的一个有工作经验的，那你要是老板的话，你是不是就要那个有工作经验的呀？更何况呢你这种刚踏出社会的什么工作经验也没有，你什么也不会的这样的人，对不对？你应聘的肯定是入门级的一些工作，那跟你竞争的你想想得有多少啊。这个工作啊要求的技能越低，竞争的人就越多。说实在中国这个社会哈，就刚刚出现这个局面，西方的这个国家这样的局面已经是 N 年了， N 十年了哈，或者上百年了，他们就是这么一个竞争的状态。我现在呢我就看到啊，很多人就是说啊，哎，什么什么国家不卷，什么什么国家不卷，你要是不卷的话呢，那么你就没有竞争力啊。如果整个的国家都不卷的话啊，上学学的非常的简单，然后踏上社会以后呢，这个知识结构呢是低层次，全社会如果都这样的话呢，那么它整个社会在国际社会上它就失去了竞争力啊。为什么现在中国发展成这样？就是因为全社会大家都很努力吗？有没有听说那句话？就是印度啊、越南啊，他们那些工人和中国的工人是没有办法比的。为什么呀？就是因为中国的这些工人他们都很努力啊。素质高来自于什么？素质高是学来的呀。你不努力，能长这些技能吗？那么这个努力的过程不就是卷的过程吗？整个的社会都是淘汰制啊。那么接下来这新闻呢，我就想跟你说了啊。那么戴尔笔记本大家都知道吗？今天呢我就看到这个新闻啊，说这个戴尔笔记本啊，他呢现在响应美国的号召，从这个供应链里面呢去中国化，现在呢就给他带来了后果了。说他在中国的这个市场份额啊一路狂跌，现在呢都快要被挤压出去了。相反呢，华为是一路上升，现在华为呢在中国的市场占有率呢已经到了第二位了，第一位是联想，第二位是华为，第三位是惠普，第四位是这个戴尔。而这个戴尔呢，现在他们走下坡路的这个速度呢是非常快的，他们的出货量暴跌45%，而华为这个荣耀呢却猛增66%。这些企业之间都要竞争啊，都要卷才行啊，不卷怎么能行呢？你还别说是你了，对吧？我们的伟大领袖毛主席想当年曾经说过一句话呢，毛主席那么高的智慧，每一天都得学习。他的那句名言怎么说的呀？一天不学习，赶不上刘少奇，明白吗？
毛主席每一天都要学习，你看他每一天读多少书啊？他那个床的旁边全都是书啊！毛主席尚且这么卷，你凭什么不卷？华为的成绩来得容易吗？就在今天的外交部记者会呢，又爆出来关于华为的一个消息，你知道吗？美国的记者问说，据《金融时报》报道，欧盟正在考虑出台强制禁令，禁止在 5G 建设当中使用华为设备。中方对此有何回应？啊，我就不说这个回应了，他一定是这是打压中国，打压华为啊，就是在这种逆势当中，你看着华为啊有多么的坚强，谁是强者，谁努力，他才是赢家。你就像这个女大学生哭哭啼啼的，对不对？抱怨这个，抱怨那个，她这个人生注定是悲催的。最后一个新闻呢，是关于这个著名的影星林志颖。我们大家都知道呢，应该是去年或者是前年哈，应该是去年的时候，林志颖呢开着特斯拉那个车出了一个大车祸。那么现在呢，差不多一年左右过去了啊，林志颖复出了。那么他复出之后呢，我们看到他和中国的电动汽车企业小鹏签了代言合同，这个说明什么呀？好，我这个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